莫啦啦啦啦，到底是在哪里？在这里，在我的屁眼里。yeah, 我的屁眼就是一个黑洞。谁的屁眼？谁的屁眼是白洞？帮我屁眼做了一首歌，叫做《摩尔不思议》。当波浪，多拉康波鲁，哎。这是为你屁眼唱歌吗？这才是为了别人的屁眼吗？你的屁，我的屁眼，我的屁眼里面有很多东西，但是你永远不会知道里面有什么。哎，屁眼里面就是什么东西呀？还有什么？我的屁眼里。哎，多拉康波鲁，爆炸，又爆炸了，又爆炸了。我没拉好了，都放在屁眼里。因为我的屁眼容量超大，有一 TB 吗？一 TB， 开车听我屁眼，我的屁眼里有一个礼堂，在里面开会。行行，就学，等一下，有一个礼堂。我的屁眼里面有很多健身器材，我的屁眼里像个体官。你的屁眼是好正大联盟的听车，好正大联盟。车都听我呢。我的屁眼里还有一个操场。奥运都在那里面。那你就来我这里。到我屁眼里，不不不，我的屁眼里还要唱啊！相反呢，变大兵。我的屁眼里有很多冰箱，如果你口渴就拿饮料。我的屁眼里面住着一个部落，里面的人都没有穿内裤。我想，有穿裤子吗？我屁眼里，我想穿裤好烦啊！这女，我要被打了！我救命啊！我不行了！屁眼他真的好坏啊！台剧，因为如果我们人太多，哎、欸，那你就在你屁眼里面办台剧就好啊！没有问题。为什么我变成了石头？风筝，给我过来！欸、他会带走你哦。他才不会带走我，因为我的屁眼。欸欸欸欸、那你屁眼里有血包，你自己吃嘛。我的屁眼里，嘿，不是有血包。到底是有没有？船。到底是有没有？我没听清楚。西门町的捐血车，全部都停在我屁眼里。捐血车都非常的大台，捐血车旁边还有。过光客运，你是停在里面吗？我没办法吐槽这可爱。停车，我的屁眼里还有电，很多高中生都在里面打盹。如果他们打盹没有热水，我的屁眼里面还有饮水机。这感觉很臭哎、欸。想多。哎，我才独上，救命啊！里面的水都超新鲜的哦。下一个，因为里面的水都来自我体内。啊，按错了。住在我屁眼。如果你怀疑世上有没有蓝色小精灵，那你就不用怀疑，都在我屁眼里。你屁眼这么好。喂，喵喵来呀！那假不妙，住在里面吗？蓝色小精灵的天地。我的家超级不适合他，好像在我的屁眼旁边，放在我的内子旁边，在哪里？是个超级大坏蛋，所以他不配住在我的屁眼里。所以贾伯庙到底住在哪里呀、啊？我不知道。他不是住在你旁边？你在炸吗？你把我炸了！快吃！我的屁眼里，快点去吃！有人，其实李小龙跟猫王都住在里面，他们没有事，只是在我屁眼，因为他觉得那里很温暖。我屁眼里面没有梗了，
你屁眼里有梗吗？然后发现我买错了，然后我把它卖掉，都是重买的。Oh my god！我的屁眼里，夏天一定很暖，因为大家都喜欢住在我屁眼，住在屁眼里，屁眼里，我还生气，有没有发现我生气？我的屁眼里，谁有你、啊？里面有一个热带雨林，我地球的勇气已经不够，全球暖化太严重。就住我屁眼里，眼里非常棒。